始祖鸟为什么这么贵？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聊一聊为什么始祖鸟这个品牌的价格总是那么的高呢？始祖鸟这个来自加拿大的户外品牌，以其高品质和独特设计，赢得了全球户外爱好者的青睐。那么它为什么这么贵呢？首先，始祖鸟使用的材料都是高品质的，比如它的户外服装采用了防水、透气和耐磨的合成纤维，确保你在恶劣的户外环境下也能保持舒适和干爽。这些高质量的材料成本自然也不低，因此产品价格也会相应提高。其次，始祖鸟的设计和工艺都是一流的。始祖鸟品牌注重产品的功能性和实用性，同时也不失时尚感。每一件产品都经过精心的设计和制作，确保在细节上也能体现出高品质。这种独特的设计和工艺自然也需要更高的成本投入。始祖鸟一直在持续进行研发投资，品牌不断开发新的技术、材料和生产过程，以提高产品的性能和舒适度。这些研发工程投资也需要大量的资金，因此也会反映在产品的价格上。此外，始祖鸟还投入了大量的资金进行营销和广告活动，无论是在专业户外运动杂志、电视还是网络上，你都能看到始祖鸟的广告。这些活动不仅提高了品牌的知名度，也增加了产品的附加值，使得价格更高。始祖鸟的定位是高端户外品牌，它旨在为那些追求高品质和生活方式的消费者提供最佳产品。这种高端定位也意味着它可能会收取更高的价格，以覆盖成本和实现盈利。当然了，虽然价格高，但始祖鸟的产品确实能够给你带来卓越的户外体验。如果你是一个热爱户外运动的人，相信你会理解并接受这种价值所在。